Meta 最近推出了一款名为 MovieGen 的人工智能模型，它可以根据简单的文字描述，自动生成高质量的视频，并且还能同步生成适合的视频背景音乐和音效。MovieGen 使用了特别的方法，确保生成的视频画面流畅、时间精准、效果自然。为了让视频制作更高效，它采用了先进的技术，处理速度更快。而且，它内置了一个强大的音频生成系统，可以根据视频的内容自动搭配环境音效和背景音乐，效果十分逼真。Meta 表示，MovieGen 在多次测试中表现优异，生成的视频和音频质量都非常出色。这款工具让创作者能够更轻松地实现他们的创意，并且有可能彻底改变内容创作的方式。Meta 还计划与娱乐行业的创作者合作，探索更多可能性。未来 MovieGen 或许会成为每个内容创作者的必备工具。